有电不走，打开钥匙，仪表有电，拧动转把就动了一下轮子，然后就没有反应了。仪表显示有速度，但是我们用手转动一下轮子，再拧动转把，轮子动一下又没有反应了。控制器上面的故障指示灯是常亮，控制器上面显示常亮为正常，这就奇怪了。我们先检查一下这个电机的护耳，插上修车宝，检查3个护耳指示灯交替闪烁，这个是正常的，护耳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拔掉刹车断电，再次测试，依然还是没有反应。我们用万用表测一下这个转把的信号，拧动转把，电压有上升，轮子又是动了一下，又没反应了。检测所有都是正常，但是车子还是不走，很有可能就是这个控制器的问题。我们把这个控制器打开看一下，会不会发现有什么问题。控制器刚打开就闻到一股这种线路板烧焦的味道。我们现在把这个控制器的主板给它拿出来，我们看一下是哪里烧掉了。拿出来之后，我们检查发现这里边有3个冒丝管给烧掉了。这个冒丝管烧掉一般都是电动车负载过大造成的，这个冒丝管爆掉。我们今天尝试一下，把这个损坏的冒丝管拆掉，然后找一个确定是好的控制器，里边这个冒丝管确定是好的，看能不能把这个拆掉，给它换上去，能不能把这个控制器给它修好。这个好的控制器是正弦波的，刚才损坏的那个控制器是永磁同步的，我不知道能不能用，但是我们今天试一下。现在这个正弦波控制器里边好的这个冒丝管，现在把它换到这个损坏的这个永磁同步的控制器上面，看能不能正常运转。从这个冒丝管上面标注的这个型号上来看是不一样的，不知道能不能用。我们现在已经安装好，现在把这换上的3个冒丝管都用这个焊锡给它焊接一下。这个冒丝管现在就已经更换完成，我们转动一下这个轮子还是很正常。我们现在把这个电源接通，试一下看能不能正常运转。打开钥匙，拧动转把，没有任何反应了。原来轮子还能动一下，现在一下也不动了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控制器上的指示灯，现在开始闪烁了，闪了1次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故障是闪1次，控制器驱动故障。大家说这是不是冒丝管型号不一样的原因呢？检查我们焊接的没有什么问题呢？到底是什么地方出现了问题呢？这时候我们转动轮子，发现轮子阻力很大，拆掉这个象限，拆掉1根，这个轮子转动就正常了。那这就没办法了，冒丝管更换失败，现在只能花200多更换一个全新的控制器了。这个是永磁同步的控制器，价格比较高，所以原来想试着把它修好，现在没办法了。全部拆掉之后，我们现在开始安装这个新的控制器。先把这个象限和这个电池的正负极给它连接好，下面开始插这些插头，护耳插头、电门锁插头，还有这个转把插头以及这个倒车。我们现在插好以后，现在试一下，车子已经正常运转。